你收看的频道是牛奶大师师师师台。好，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我是大师。 OK， 我们继续游玩东方再起了。好，我们直接到龙水苗寨。怎么了？你们怎么又回来了？本寨已经臣服于你，难道老人家，我们路过此地无意冒犯，不知贵寨发生什么事了。我以为你们是那帮凶神恶煞。哎，日前不知从哪里冒出的部队突然袭击本寨，并要求我们归顺，因为我们的人数根本就不是他们的对手，所以不得不投降。还好为首的那些武人对我们秋毫无犯，只住在住住人质，他们装束就跟这位姑娘差不多，所以我才误认你们是同一帮人。难道是风魔忍者？可是龙水苗寨并无损伤，这并不像他们的行事作风。他们究竟意欲为何？老人家，你知道他们往哪里去吗？五仙教总坛紫云寨，他们要再度带路。我想他们正打算对蓝教主不利，主令福佑，无仙永昌，希望蓝教主能够平安无事。我刚刚没有按住自己跳过了。敌人如此庞大且引人注目的军队，行走速度应该不至于太快，而且为了隐藏踪迹，最多也只能在晚间行军而已。凭我们的脚程，应该不难从后面赶上才是。此刻天色已晚，我们就先在客栈休息片刻，准备好了再上路。就这么办吧。好，然后我们先看有没有道具点，看一下武器店之类的。买个武器。哎呦，哎呦，好贵哦！这个是什么啊？随便的，我们都买就对了。敏捷力上升，具有起死回生功效。行动力上升，我们现在。哦，我们这个目前的士兵是增加防御力的。好，增加攻击力比较重要。夜晚吸人力。有些不能装，好啦，就这样吧。那我买个武器吧。其实你如果有钱的话，可以先到这些场景先买。因为这边没有，这款游戏好像没有限定地图哪边不能进，所以 OK 的。薛家人落凡，我这补3000呢，好多哦。好喝酒，增加攻击爆发力。OK， 就这样。然后武器店呢？我要武器。这啊，有了。奔雷枪，黑血神针装备，哎呦，要变更强了哦！横听飞刀，不知道有没有小李飞刀可以装备。然后左上方。然后这边如果用一个特殊道具的话，可以到一个左上方，然后找一个什么祝师哦，应该是这个吧？这个老的长老家，哦，就是他。那我们存个档哈。请问长老他老人家在吗？诶，不是他，不然是谁？他说网络上是说找一个祝师啊。祝师是谁啊？杂货部吗？苍天心法、封神令、五谷，好，找不到啊。欸，哪里啊？好啦，我们先过剧情。这不是木纳先生吗？小老弟，这么凑巧，咱们又见面了。欸，这次还带了美貌姑娘同行吗？这是好福气，拿下我孤家寡人的。
木纳先生，你就别再取笑王贝了。对了，给你介绍一下，这是远从扶桑而来的服部乡民，是为了追查最近在大明境内秘密集结的扶桑军队与忍者集团之事。这位是横山派的掌门木大先生，上次因为听到少年蒙面人的事，就是交给这位木大先生来处理。哦，扶桑人这个事会听说了不少，据传东南沿海一带也有许多城镇遭那些倭寇给袭击，百姓死伤无数啊。哼，王贝绝对会将我们全数绳之以法。很好很好啊，咱们中野已经够乱，想要扯出这些扶桑的人，真是一波未平一波又起，到头来苦的还是那些百姓居民。对了，木大先生，上次那位蒙面人之事，只是我追查至今还是没有半点头绪，我也决心走回一趟少林寺，将那蒙面人手下的指环交给少林方正大师，看看能有什么新的发现。那就劳烦木大先生了。横山派本又是五岳剑派之一，同门之间互相帮助也是应该的，说不上什么烦恼不烦恼的。这人家杀害横山两位师太凶手抓到，什么辛苦都是值得的。好了，我不便在此多留片刻，这次启程刚往少林寺，希望能将此事查个水落石出。木大先生，这横山派掌门可真是潇洒的很啊。是啊，香米姑娘，我们休息整顿好。我刚没有按，他就直接跳掉了。你这见不人人家伙，有胆就不要给我逃。哎呀，这真是方才的木大先生。咱们赶紧出去看看发生什么事。咦，木大先生，你受伤了，这脸上不碍事，快去把那戒指给追回来。戒指？难道是那蒙面人的？就是那只戒指。哎呀，木大先生，你不要紧吧？怎样，有追上吗？那人轻功实在太快，一眨眼就不消失不见，要在追赶时已经太迟了。木大先生，究竟是谁偷袭你的？那他全身上下的军装黑衣，脸戴面罩，我想八成就是上回少林寺那蒙面人黑衣人。什么？都怪我意识太大意，没料到他会暗地追着我到苗寨，趁我一不注意时打伤我，并将东西给取回。哎，都要怪我这老糊涂，这老糊涂一个啊！莫大先生，勿自责了，这蒙面人干下那伤天害理之事，总会被伏法的那一天。不要打架吧，我听师兄说了，只要你将天门道人逐下掌门之位，在并派大会上一力推举我师兄，我师兄定会十分感激，定然不会亏待你的。哎呀，这个师兄太客气了，吴越派一成，大家都是师兄弟，还谈什么感激不感激，我预计必会为左师兄尽此微薄之力啊。哈，什么人啊？咦，我说是谁啊？不过是那座莫大臭卖艺的。怎样，你那狗腿是被野狗咬断了吗？哈哈哈，想不到堂堂横山派掌门也有金钱，我那师弟废命的仇正好可以向你讨一讨，你就乖乖的下跪求饶，大爷还可以留一条全尸。嘿，我说莫大掌门啊，你就求饶吧，这样的话我还可以看同门的份上帮你向松山派说说情，留你性命，但是你那一手一脚总是赖不掉的。给我住口！你这车里排坏东西，要是你那泰山派掌门狮子天门道人知道此事的话，看你还有什么胆回泰山。事到如今嘴巴还这么硬，那也要看有没有命像我那没一样的狮子通报啦。二位，你们当武林是你们任意之妄行之地吗？松山派、泰山派、横山派均贵为五岳剑派之一，应该是互相帮忙、互相扶持才是，真是如此落井下石，处处逼人呢。哼，你这小子有多少斤两，敢在大爷面前胡吹大气，乖乖让人到一旁去，否则你也一块杀了。实在是太可恶了，两位在江湖上也是有头有脸之人，竟然说出这种话来，真叫人不耻。只要我李通还在，绝不会让你们随便动莫大先生。小老弟，你武功原是极俊，不过千万小心，他们俩在武功造诣上颇有一番作为，何况两人如真联手起来，连我要吃不消。你呢，也不用真替我讨什么公告不公告，自己小心别受伤才是啊。多谢莫大先生的关心，王贝会注意的。哪来这么多废话，既然要帮这死老头，可就别怪我剑下无情。看招，放肆。好，两个都弄剑是不是啊？好，我们看一下李彤的招式。这小米 OK，
我是想看他们的招式啊。我们先跳过。那我们看一下李彤的。好，那个招式我刚刚测试一下，只有这个红色红衣人有招式，应该啊。好，所以我们就直接把左边这只先解决。左边这只胖子没有绝招。搞不好有，其实我刚刚试了十次。也没看到他出现，不要打太多，再等一次。还有补血啊，然后红色这个人他是有招式的。好了，我们直接把他干掉，受不了了。然后李彤的枪是克。应该是刻剑的意思，刻剑跟刀这样子。招式吗？啊，是的，是的，不等的啦，就这样。然后这个红衣的有绝招，我已经录下来了，我会再顺便放进去。嗯，看他会不会放，等他一个。那盲场放了，刚刚他放了两次。啊，是刚刚一个，再没有就干掉他了。没有，好吧。啊，招式挺华丽的。好了，那我们直接放他的片段。魔法地毯展完成，他叫什么名字啊？乐后哦，小子蛮有一套的嘛。你也硬玩钥匙，不跟你玩了，少赔了。这一打一年的武功都如此厉害，我都还没练完，别走那么快，乐后师兄，你等我啊！这是什么名门正派，也不够饿。小老弟，真有你的。哎，这些人就丢弃我们掌门武艺键盘的，给你们皇辈看笑话。哼，要是我和尚为你们这等人才就好了。刘师弟啊，莫大先生，请别放心，在我们自己行的端坐得正，何愁没有俊秀子弟投入？如李彤之辈又不算什么。这话可就太谦虚了。好了，这点上不算什么，自己少林寺嘛，还是给他去一趟，好歹把事情跟方丈大师解释清楚。这不小心将证物给遗失的过错，我莫大还是要承担的。莫大先生，真的不要紧吗？如果那蒙面人，你也太小看我和尚派掌门了吧？只要我有所防备，想要杀我还没这么容易呢。去去去，赶紧去办你们正经事吧，别在这碍手碍脚了。既然如此，莫大先生一切小心，我们就先回客栈准备好东西，好上路，告辞了。好，我莫大腿有伤，不送你了。后会有期啦，穆大先生，后会有期。方才那蒙面人的功夫，简直到不可思议地步，只是招式有些不纯熟，像是刚练不久的样子。不过也好在是这样，否则穆大这条老命早就没了。但是令人奇怪的是，就是因为这些招式不死纯熟，此人的武功隐隐掺有着华商派的味道，尤其那深厚的内功底子。更是明显往华商一路了，
加上那戒指又极像是那华山岳不群，难道？怎么可能？更何况那人的武功也还未到如此高深的地步。哎，还是再别多想了，以免错怪了好人。总之，还是先杀少女再说吧。OK， 先存个档。哎，为什么小米不见了？哦，好，要跟小米闲聊就对了。哎，他干什么？泰山派交手？泰山派跟我废物啊！这的风景真美，怪不得昔日的泰阁丰臣秀吉也想要进军中土。光为了这片江山，我想谁都会做出同样的事吧。可是他们却没有想到，一旦他们采取了行动，这整座江山只会血流成河，再也不会恢复原来的美丽了。是啊，其实说什么为了天下苍生情命，也不过是为了满足自己的私欲罢了。人人都把天皇狼挂在自己手里，你争我夺的，永远没有停止的一天。所以我们只求自己一人之力，能做多少是多少了。可是要做到什么时候呢？难道一辈子做下去吗？九死书生，君子剑。只要我们尽了力，对得起自己的良心，那也就足够了。好，其实要写这句话，第二句话不太好。攻略也是说第一句话啦。我想等这一切平静下来，我俩或许能找个小地方隐居起来，放开那沉重的包袱。哇，李桃，你间接告白啊？是这样吗？嗯，我，你不需要现在就决定，仔细想想再说吧。我马上录吧。哇，李空，你根本强迫人家，不是啊？你太直接了。你怎么知道人家喜欢你啊？好啦，其实，在游戏他们的相处过程，我们怎么知道他们就是我们看起来可能很短，但实际上搞不好他们经历了很多事情嘛，对不对？好啦，然后祝福师，我们要先找一个祝福师，可是祝福师我不知道在哪里，看一下哦。书册。哦，那个谁，哦，练完了，苍天心法，封神令，然后我没有这个东西，我们要拿这个棒杖门之卷，然后在左上面的打铁布，看到左上角打铁布，我就找到药铺啊，这个吗？这个打铁铺应该在这里面才对啊！那我们再绕读到哦，这里，找到了，哦，就是他。哎，拿秘籍了。哎，小姐手上是不是有个卷轴？怎么了？有问题吗？这卷轴是福建大人亲手交给我的。万丈大人，这不晓得，如果小姐入境此地，定要帮小姐解开藏在这卷轴的秘密。原来是这样。这卷轴非常特殊的技巧才能将真正的原貌给还原，你看这不就是了吗？这不是父亲大人花了许多心力以时间所制造出的救急人法奥义吗？大人一定是希望小姐能够将这些绝技给发扬光大，一定是这样的。我懂了，请告知父亲大人说小敏绝对不会让他失望的。这个是对好，因为打铁布都是小敏的人。好，我们看一下，是我学变了吗？不是，那是书吗？哎，真的是书哎，我还不是招式哎，切，好啦，就学这个也不是不行啊，只是有点失望而已。好啦，先这样啦。哎，这一集我录多久啦？哦，差不多也20分钟了。好，那，哎，等一下哦，松山近郊，好，我们会遇到秦风。好，我看一下哦，出在往上到松往上，松山近郊应该是这里吧？啊，你们超过。
会用面剂是实在是没办法，因为我毕竟没太多的时间，慢慢玩。黑天空桃说其实蛮浪费时间，所以我到后来我其实不是很想玩这种练功的游戏，太花时间了。好，松山青椒有个野店，那我们在客栈那边会再次遇到秦风，我们跟秦风讲完话吧。然后客栈二楼吧。要拿，秦风，你在哪里？大哥来找你了。房间太孤了吧？看一下哦。我没看到啊，很多宝箱。房间一，靠北是这里吗？还是我没看到？这商店没走进去过，没有啊？我看一下，客栈内哦，他说内，但是不一定是房间。OK， 行。看到了，原来你在这。这人好生面熟，是谁来着？啊，我知道了，是秦兄弟。秦兄弟啊，我是李大哥啊。李大哥，当然是你。没想到人在这遇见了你，总算是七姑娘命不该绝，有你出马，那就万无一失，再好也没有了。你说什么？我都糊涂了。什么秦姑娘？这是七七光将军的掌上明珠，七横七大小姐啊！她被一群扶桑的恶徒强行掳去，至今下落不明。家父生前退出六月神教，曾与其他人游过一面之缘，并相结为爸爸兄弟。这是因怕惹来不必要的风波，所以江湖上的人鲜少知道。原来是这样，你说恒小姐被人掳走，可有线索指出疑犯为何？何人指使？我想哪里会有其他疑犯？其他人围观一向正直，会有仇人还不就是那些扶桑狗子？七姑娘八成就被他们抓走了。可恶的伪军，竟然做如此肮脏之事，就拿下。拿恒小姐威胁七将军，基于家父与七将军的关系，此事我不能不管。就算拼我秦风这条命，也要将七姑娘给救出来。秦兄弟可千万小心，你的身体伤还没完全好，徐伪军又是一群杀人不长眼的野兽，这我知道。但是不论如何，我还是管定这件事了。秦兄弟，这样好了，你把这拿着，这是七将军的信令，不论到何处，只要将死信物拿出，就可以差遣当地的官差。多谢你大哥，秦风是赶去救人。好，这个也是拿那个以前的《笑傲江湖》网络的东西啊，网络游戏的东西，《笑网中》有没有？好啦，那我们这集就到这边结束了。那希望我们要换到图，影片的左下方一个图案跟一个小红色小方框，按个订阅。那也欢迎到我粉丝按个赞，以追踪最新的消息。谢谢大家这集都收看哦，谢谢，拜拜。